身，身的造作，口的言语，意的念头，这叫三业。利一切恶行，没有恶的行为，这个恶标准就是十善的反面，叫十恶。那我们就懂得了，身利杀盗淫，口利妄语两舌，其余我口，意念利贪嗔痴，不贪不嗔不痴，那你叫修十善了。真正修十善的人，就是菩萨了。这是恶行。第二种呢，烦恼。烦恼通常指见思烦恼、嗔杀烦恼。见思烦恼在华严里面讲是执着，尘沙烦恼是分别，与事出世间一切法不再执着了。不再执着，你得清净心。心为什么不清净？离不开执着。心为什么不平等？离不开分别。那么我们就知道了，放下执着，清净心现前；放下分别，平等心现前。我们要在这上努力呀。不要过分的执着，无论什么事情能过去行了很好，日常生活当中，工作里头，处事待人接物，达到一个标准，所以中国人讲礼节，什么是礼？有节度，有个标准，到这个标准就行了，不要超过，也不要不及，这样就很好。从在这些地方处事待人接物，工作生活里面学清净心，修平等心，也就是说尽量的放下分别执着。幕后一个讲了果然，果然只是讲然无，然无是指什么呢？其情无欲，要淡化了。我们这个世界叫秽土，西方极乐世界叫净土，净土就是没有染污的。染污里头最严重的情执真重啊。贪嗔痴慢染污。明文利养无欲六尘
这个东西染无了自性。这东西都要把它离开。